路边这种红蚁窝，就是小孩一不小心啊，就来这里玩耍。然后咱们放上一根甘蔗，看一下啊，你看这些红蚁呢，就密密麻麻的，全部都爬上来。哇塞！如果小孩一不小心啊，拿这个手指来玩那个，以为是虫子，你们说到底有多恐怖 ？Hello， 兄弟姐妹们，今天咱们继续拿了铝线来消灭红蚁。继续到这一片商业地，商业地呢是一位8岁小孩被咬，然后我们就过来将它全部给消灭掉。经村民的反映啊，这些商业地里面真的是进去摘商业的话都是很危险，所以呢要将它们给消灭干净。很多人问你天天消灭红蚁会不会被咬？那肯定不用说了，像大家在我视频下方评论了很多啊。出去游玩都被咬，我们是天天和这个红蚁接触，可以说手上脚上全部都是红蚁的伤口。如果支持的帮点个赞。现在呢，咱们就直接倒入铝水。红蚁窝呢，咱们也是开了一个小口，然后沿着这个口倒进去。大家也可以看得到，有一些红蚁在旁边攀爬。等会他们就知道错了。像这种情况，大家说一说，如果是在电视剧里，红蚁最多可以活几分钟？欢迎在视频下方评论交流。今天的话，这个天气是比较的热，然后我们挖开的时候，红蚁全部都是在底部。我们倒铝下去，刚才是慢慢的流到最底部。等一会儿我们就将它给挖开，热气腾腾的。这一窝一只红蚁都没看到了，死得非常透彻。挖开。这个呢就已经挖起来了，让大家看一下这些红蚁。在边上呢，全部都刮掉了，就这样完整的消灭一窝啊！这么高一窝，如果大家倒开水或者是烧火的话，是根本烧不到底部的，只能这样消灭是最好的。开始清洗。这也太漂亮了吧！大家觉得怎么样？这一窝红蚁的话，它就是这样，它比较宽，它宽到这边来，宽应该差不多有个20公分，高应该有个40公分。看着果然是不同凡响。自从咱们灭红蚁到现在，是有很多人支持了。我对这个红蚁也是特别的反感，就发誓说和这个红蚁不共戴天。今天咱们呢又是灭了10几窝，全部都是大窝的红蚁，一窝红蚁里面至少有上百万只啊！大家算一下，10几窝到底灭了多少只的红蚁？不管灭多少，我们要把它给消灭干净是最好的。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